人自从出生之后就会面临着死亡威胁，在生活有不少小孩英年早逝，非常的可惜。不过很多人都想知道人刚死了自己会知道吗？其实人快要死之前，自己是能够感觉得到的，意识也会变得越来越迷糊，大脑内神经也会逐渐衰竭，然后慢慢的死去。很多人认为人死后是有灵魂的，不过人死了灵魂在家待几天却并没有多少人知道，按常理来说最多只能待七天。生老病死是生活中最为常见的现状，很多人都想知道人刚死了自己会知道吗？因为生命只有一次，人死后就什么东西都没有了，所以想要知道答案也不能去尝试。不过有科学家推测，人死后是能够感觉到自己死了，而且人死后大脑细胞互相抢夺氧气营养，导致快速死亡，听觉神经也逐渐衰死，眼睛会变成类似玻璃状的晶体，这时你用手电筒去照射人的瞳孔，瞳孔并不会因为光线而变化，这就说明人是知道自己要死的。另外，在今年的某项研究中，研究人员发现了人体死亡之后，大脑仍然继续工作的证据。某位患者在心脏停止跳动后的十分钟内，仍然能监测到十分钟左右的大脑活动，并且通过脑电波的呈现，我们可以发现，大脑是处于人类平时的睡眠状态。而关于人在临床死亡之后，是否还有意识，知道自己正在死亡，目前科学界还没有准确的答案，因为我们无法有效检测，而那些死去的患者也无法向我们传达。所以在死者旁边最好不要过于伤心，不然的话死者也会走得不安心，灵魂则会赖在家里不走。现在有一部分科学家得出这样的结论，人在失去生命以后，肉身还在的情况下，灵魂就漂浮在肉体的上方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灵魂会渐渐消失，因为科学家认为灵魂也是宇宙中存在的一种物质，就像时间一样，看不见，但确实存在。如果家中有祖先牌位，一般情况下是不会离开的，但是一度中阴身，也就是头七之前肯定是不会在家的。人分阳寿阴寿，如果阴寿未终，会长时间在地府，如果非正常死亡，会流离与事故发生的。正常死亡会在地府，阴寿终时人会自然投胎做人。每个人的寿命都是有限的，所以我们才要好好珍惜时间，用心过好每一天，这样等到自己要离开的时候才不会觉得很遗憾。人们对于丧葬方面的习俗和礼仪向来都是非常重视的，逝者去世35天被称为五七，那么老人去世35天不能空房，五七过后灵魂就走了吗？老人去世35天不能空房，因为他们认为老人的灵魂会回来，留在他的客厅里，所以房间不可能是空的，否则老人会生气，运气会不好。一个人死后房间不能空着，也就是他的灵魂在五七之前不能完全离开，而且房间晚上必须有人住，没人的时候你得在房间里放一些活物，比如鱼或者乌龟，这是自古以来的习俗。因为每个人都会错过事情，总是看到老人去世的空房间会让你心疼，时间长了会更影响你家的运势，所以这个房间不可能是空的。在东北，老人去世后家里的来人比较多，各个房间都是挤满了人。老人下葬过后，老人的房间经过打扫之后就可以住人了，不需要空置几天，亲人之间本身就是有血脉的，不需要有什么忌讳的。不过有些地方是要等老人七七四十九天过后才能居住，五七过后灵魂消失了。传统文化认为人等于肉体加灵魂，
肉体是灵魂的房子或载体，人死了就是灵魂离开肉体，灵魂会再去投胎。古人认为灵魂有三，一为天魂，二为地魂，三为命魂。灵魄有七，一魄天冲，二魄灵会，三魄为气，四魄为力，五魄中枢，六魄为精，七魄为婴。三魂当中，命魂是身，地魂是影，天魂是良知。命魂常住身体，代表当下，主宰肉身之善恶，地魂归于地府，记录过往，主宰一切因果报应，天魂主宰未来。主人在世为善良之清润，死后命魂则直接随天魂升天。若是有恩怨情仇未了之原则，命魂要随地魂去阴朝地府了却因果。人体的七魄同由命魂所掌，命魂又称为人魂，人类生命就是从此命魂助胎而产生的。命魂助胎之后，将能量分布于人体中的七个脉轮之上，而形成人的七魄。正常人死亡总是先丧力再断气，然后其他五魄的机能才逐渐丧失，大概每个灵魄主宰七天。人断气后，灵魂无法统领你的机体，但感知还在，这时能恍惚见到亲属人等，像在梦中一样，往往以为自己是生病的缘故，才会无法跟亲人沟通。等到七魄全部散尽，彻底失去了与阳间的沟通能力，才意识到自己是死了。这时候阳世已经到五七了。在传统文化中，有许多关于遗物的禁忌和习俗，尤其是有关于逝者的物品。在世人眼里，这些物品承载了很多重要的寓意，以便后人缅怀先人，祭祀祖先。有一种观念认为，人死后的物品可以影响到其子孙后代的命运，有些可以随意烧掉，有些却要保留下来。那么今天我们来谈谈最吉利的三件遗物，人死后千万别扔的三样东西，让我们一起来了解一下吧。首先是遗照和遗书。遗照是逝者生前的影像，承载着亲朋好友对逝者的怀念之情。在许多传统习俗中，人们认为保存遗照可以让亡者的灵魂得到安宁，还可以给家人带来好运。因此，当亲人离世后，遗照成为了传承家族记忆的重要纽带。不仅如此，将遗照放置于家中的神位或者祠堂，也是一种对逝者的尊敬和怀念。遗书是逝者生前留下的字句，表达了他们生前的感慨、教诲或者遗愿，是逝者生前对家人或者朋友的期望。将这些文字和愿望保存下来，不仅是对逝者的一种尊重，也是一种激励。遗书与遗愿中所蕴含的情感和智慧，可以给生者带来启示和力量，助力家族的传承与发展。第二个是护身符。护身符是一种具有特殊寓意的物品，通常由道士或者高僧加持制作而成。在传统观念中，人们相信护身符能够保佑平安、驱邪避凶，因此逝者生前佩戴的护身符被认为具有强大的吉祥能量，将其保存起来可以继续为家人带来好运，增添家中的吉祥气氛。最后一个是被子。被子是最吉利的遗物之一。在中国传统文化中，被子象征着家庭的温暖和幸福。人们认为被子是亲人之间的情感纽带，代表着对家庭的关爱和保护。因此，人死后的被子被视为传递家庭温暖和幸福的重要方式。如果将被子随意扔掉，就可能会带来不祥的后果。从当代观点来看，如果家中的亲人不是因传染病去世，保留他们的被子实际上也是保留一份怀念。遗物承载着我们对逝者的怀念和敬意，这三样最吉利的遗物不仅具有特殊的寓意，
也成为了家族传承与团结的纽带。在面对亲人离世的悲痛时，我们应当学会珍惜这些遗物，让他们陪伴我们度过人生的起起落落。